你是唐门弟子，为何不见你使用暗器？我是唐门人，但亦是雪月城的弟子。这一次，我为雪月城来，不为唐门。我知道了，是个硬气的少年，只可惜我是个杀手，就算欣赏你，也要杀了你。哼，你如果杀了我们，这一辈子就别想安生了。你是想说，你们一个是枪仙之女，一个是酒仙之徒，司空长风和百里东军必饶不了我？我杀了这么多年人，懂得了一个道理：只有当一个人害怕的时候，才会用别人来威胁对方。我司空千落可不是靠着阿爹的名头在闯荡江湖的，少年人应该有自己的江湖。枪仙所藏，动风！天下枪界，枪仙司空长风独占8分。我原本不信，但今日见到了你，便相信了。哼，算你有几分见识。